恋爸妈会小情人宅在这组方向灯，情窦初开的年纪总是会瞒着爸妈约会，云林十七岁刘姓少女也不例外。然而她跟着男友却不学好，走上吸毒一途。18号下午4点多，她跟20岁林姓男友在台中骑车双载，因白色的车尾灯被警察拦下，警察检查包包发现5包毒品咖啡包。是我的，跟他没关系。警方觉得案情不单纯，分别讯问。原来前一天他骗爸妈和朋友过中秋节，却是到台中会情郎，相约旅馆庆生共度春宵，还吸安非他命助兴。没想到却因男友爱炫机车违规改装车灯，在要送他去搭火车时被警察查获持有毒品。可恶的是，男友说毒品是朋友寄放，想要跟少女分享。小情侣讯后分别送台中地检署及少年法庭。以防中心爱错人了，报道。